歡迎來到新興消息頻道，請訂閱頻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錯過當天最熱門的新聞。我們今天的時事通訊包括以下內容：跨年夜被譚松韻的白裙美到心巴顫，這甜妹天花板我鎖死了，家人們誰能懂啊？跨年夜，我正躺在沙發上吃焦糖瓜子，手指上都沾上了糖渣，嘴裡還含着一顆瓜子。剛好在手機上和閨蜜吐槽某明星的舞台，看起來像是披着一層鑽石被單一樣。正說着，忽然一抬眼看到譚松韻出場，我的瓜子啪嗒掉到拖鞋上，手機也滑到了腿縫裡，差點從沙發上蹦起來喊：天啊！譚松韻是不是把月光織成紗穿身上了？別人跨年舞台上的明星，要麼身上堆滿了大大小小的鑽飾，像聖誕樹一樣，要麼穿着巨大的禮服，似乎要占滿整個舞台。而譚松韻呢，她穿着一條白色吊帶裙站在台上，竟然把甜美和優雅完美融合。我立刻拍着正在織毛衣的媽媽的胳膊喊：媽，快看，這才是真甜妹天花板，誰看了不迷糊啊？先來說說她那條白色裙子，簡直就是我的審美命中注定。她穿的吊帶不是什麼緊繃的細帶，而是寬度正好，既遮住內衣肩帶的痕跡，又不失優雅。淺 V 領恰到好處，卡在鎖骨下方，完美的襯托出她的肩頸線條，就像天鵝一樣，穿出了溫柔小性感的感覺，完全沒有任何刻意做作。裙身是多層疊加的荷葉邊，不是那種硬邦邦的蛋糕裙，而是柔軟的雪紡面料，褶皺飄逸而輕盈。腰部的荷葉邊多了幾圈，恰好能遮住她腰腹的小肉肉，裙擺自然地散開。她站在舞台上唱歌，輕輕抬手時，裙擺也隨着晃動，風吹過髮絲輕輕飄動，整個人就像剛剛睡醒的白茉莉，既柔軟又仙氣十足，還有一種不食人間煙火的靈動感。我立刻給閨蜜發語音，激動到嘴巴都瓢了，快來看譚松韻，美得我都說不出話來，比她演的耿耿還戳我心窩子。而且面料看起來不像那種閃閃的塑料感紗布，而是那種帶有肌理感的啞光白紗，軟軟的，舞台燈光打上去發出柔和的光澤，簡潔又高級，完美避開了跨年舞台常見的浮誇感，清新的讓人忍不住一直看下去。接下來再來說她那些藏在細節裡的精緻，真的是太絕了。她耳朵上戴着一對細長的銀色耳墜，不是那種大顆鑽石堆成的土豪款，而是細細的銀鏈，掛着幾顆碎鑽。最驚豔的是鏈尾還有一個小小的月亮形狀。她唱歌時輕輕歪一下頭，耳墜就跟着輕輕晃動，碎鑽閃爍的光芒正好襯托她小巧的圓臉。連我媽看了都忍不住念叨：這個姑娘真會選首飾，不張揚卻又很有氣質，比那些戴大鑽戒的要好看多了。她脖子上戴着一條細的幾乎看不見的鎖骨鏈，吊墜是一顆小米粒大小的鑽石，不仔細看根本發現不了，正好落在她的鎖骨窩裡，與耳墜相得益彰。她抬手唱歌時，手腕上的兩條細手鏈也隨着動作閃耀，一條是銀鏈條，另一條是珍珠碎鏈。這些不刻意的小心機，真是懂得如何展示女孩子的審美。說到妝容，簡直無可挑剔，妥妥的偽素顏天花板。底妝如同第二層皮膚一樣，完全沒有浮粉，連我對着屏幕都在抱怨：你看她的妝比我塗3層粉底還自然，我那瓶200多的粉底液簡直是浪費了。眼妝她只刷了1層睫毛膏，用淺棕色的眼影筆輕輕描了臥蠶，完全沒有誇張的眼線和亮片，臥蠶畫得像天生的一樣圓潤，配上她那雙圓圓的大眼睛，完全就是那位在振華中學門口騎自行車的耿耿，甜美又可愛。最驚豔的是腮紅，淡淡的蜜桃色掃在蘋果肌上，漸漸過渡到太陽穴，完全與膚色融合在一起，既自然又不突兀，
唇色選的是溫柔的豆沙紅鏡面唇釉，抿嘴一笑，梨渦輕輕顯現，唇釉的光澤感剛好襯托出她柔軟的唇形，連牙齒都不會沾到。髮型是微捲的長髮，一部分貼着臉，一部分垂在肩後，鬢角處故意留了2縷碎髮，風吹過時，髮絲輕輕飄動，那種慵懶又甜美的氣氛感，簡直把她的氣質拉滿到極點。說實話，跨年舞台上很多明星穿的花裡胡哨，鑽飾堆滿全身，看着就讓人覺得累。而譚松韻的這身白裙子，反倒像是一股清泉，澆滅了舞台的浮躁。她的美，不是那種讓人驚豔的咄咄逼人，而是軟軟的、暖暖的，就像隔壁家溫柔的姐姐站在台上唱歌一樣，令人忍不住想多看幾眼。尤其是她對着鏡頭笑的瞬間，梨渦一顯，我家的橘貓本來正蹲在旁邊啃貓條，居然停下動作湊到屏幕前，甚至甩了甩尾巴，好像想摸屏幕裡的她一樣。誰能抵擋得住她的魅力呢？我翻看評論區時，發現很多網友都被她的美貌震撼到。有網友評論道：“譚松韻的白裙像是月光織成的吧？”還有人說，別的明星是跨年舞台，她是下凡歷劫。甚至有造型師博主分析，她的白裙子之所以贏，是因為細節做到位，裙子本身的貴重並不重要，關鍵是版型和搭配精準地踩中了大家的審美。我閨蜜更誇張，連夜翻遍各大購物網站，給我發了10多個白裙子鏈接，還附上評論，快看哪個最像譚松韻的款。元旦約會我要穿這個，順便幫我挑挑同款耳墜和手鏈。不得不說，譚松韻真的非常懂自己，她從不跟風搞那些花裡胡哨的東西，而是選了最適合她的風格，把甜美與優雅拿捏得恰到好處。跨年夜的這波造型，簡直把她的甜妹天花板地位牢牢佔據，誰敢反駁我就跟誰急。我甚至連夜把自己藏在箱底的白裙子翻出來試了試，結果發現並不是裙子的問題，而是我缺少了它那些精緻的耳墜、鎖骨鏈，還有那淡淡的蜜桃腮紅和臥蠶。原來甜妹風的精髓，從來不是衣服本身，而是藏在細節裡的溫柔啊。